云林这么美，如果能让大家看到该有多好。哎，人家认真，人家才好。那愈侪人看到，不愈赞吗？这么有文化的艺术品，是不是要让大家都看得到？当然可以让大家看到啊。为推动地方特色，关怀地方文化，有线电视免费提供公用频道，只要影片符合公益性、艺文性、社教性，都可以以零柜或线上下载的方式向当地有线电视系统业者索取申请表，并申请在第三 channel 播放哦。